我去杭州这么多年，我也吃不惯杭帮菜，但自己家里做。想了一下，我觉得我们应该还能继续一起，因为这两年我发现我确实感觉有点离不开你。虽然生活中有这么多事情还是怎么样，其实我每一次都更多的是希望你能不要太过生气，我也希望我能做得更好一些，所以我希望未来能尽量少的避免这些问题，我也能尽量的去想站在你的角度去包容，去把这个爱情去做好。我跟你相处也快两年了，然后可能我自己也有些做的不对的地方，但是我还是希望你也能够多包容一些我的缺点，多体谅一下我，然后生活中能够多帮我分担一些事情，然后差不多就这样。来，请亮灯。
谢谢两位的分享，谢谢你们，请回吧。